接着你们看步骤6有没有？串集输出对控制回路的配置。我们刚刚步骤执行完毕，串集输出对控制回路配置我们已经讲完了接着我们进入第6。那第6最主要它是启动位置的探讨启动位置的探讨。如果像我们右边行政循环组，压力源是出现在第1条，有没有？本来我们的动作就是从第1条开始启动嘛，那当然就直接从第1条来启动。但事实上，我们现在压力源并不是在第1条，而是在第2条。所以一开始本来你看 A 阵这个它的讯号元件是一个 push button 嘛，那这2条控制线是不是讯号元件压力源的供应者？照道理讲，这个 PB 这个 push button 它的压力源必须由第1条线来供给，没有错刚刚对了，我们自己强调这2条控制线就是讯号元件压力源的供应者那 A 阵它的讯号元件 A 阵属于第1组，是不是第1组？那照着我把 push button 压力源接在第1条控制线上，没有错但事实上，对不对？我们现在压力源并不在第1条控制线，而是在第几条？第2条所以你看，我们刚刚讲过，一个讯号元件，所以才能够产生输出，是不是必须具备2个条件？第一个是不是压力源？第二个是不是作动范例？那你看，很明显，你一接的话，是不是作动面少了1个？你就是把这开关打烂掉也没有用，因为不可能有输出嘛。所以我们晓得启动位置绝对不是在第1条，这是一个特例，这是一个特例。那事实上，我们从1到6都叫准备工作而已，我们现在还没有开始进行回路的设计。我们真正开始进行回路设计是在步骤7，步骤7。那步骤7所以步骤6就是启动位置的考量启动位置的考量。本来我们把 PB 直接装在这里绝对没有错，因为 A 阵属于第1组，当然它的讯号元件也是必须由第1条控制线来供应，有没有？但是这里刚好是一个特例，它不适用我们这个原则所以你看，各位记得早上我们是不是有讲的直接控制跟间接控制？如果我把 PB 直接接在第1，假设第1条控制线有压力源，我把 PB 直接这样装没有错。PB 对 A 阵来讲，什么叫直接控制？但事实上，这里第1条控制线并没有压力源，所以我们当然要经过一个处置，让压力源先出现在第1条，然后再来做启动，是不是这样子？所以往后，对不对从7开始，我们就介绍怎么来设计这个回路。我们先看7的1必须由左至右按照运动顺序一步一步的转，本来就是这样子。如果你手里要跳也没有关系当然我们现在意思就开始刚开始。那7的2，串集在有关步骤中是否需要回位？所谓回位这2个字，就叫换组的意思回位这2个字，你把它括号起来，又叫换组叫换组。7的2里面有2个小项就需要换组跟不需要换组。那很明显，现在是不是需要换组了？因为现在压力源并不是在第1条，而是在第2条那既然换组7的1有教我们怎么，7的2里面第1个小项有教我们怎样换组如果需要，现在是不是很明显，压力源并不是在第1条，而是在第2条。我们现在为了让第1组的动作能够产生，现在是必须将压力源从第2条控制线转换到第1条，所以是用7的2的第1个小项。如果需要换组，我们底下有教各位，对不对它的原则有教各位怎么进行换组那换组就必须借每组开头第1个动作的讯号元件来作为缓存用，有没有？现在是不是要换组啦？必须借每组开头第1个动作的讯号元件来作为换组。那意思就是说，将压力源从第2条是不是转换到第1条？那你说这个好简单，我另外再直接增加1个讯号源，事实上不能增加我们有几个？5个嘛
就是要用这5个，个 PB A0 A1 B0 B1， 就是要利用这5个而已，不能另外再增加。所以你看，现在很明显是要换组。7的2的第一个有教我们怎么换组，必须借每组开头。我们先把第一组开头第一个动作圈出来，有没有？是不是第一组开头第一个动作？它的讯号元件是不是 PB？ 而且我们由刚刚的分析，我们也晓得，只要这样这个阀的作动位置是不是转换成左边？有没有？意思就是说，我只要对不对？啊，这是个 PB。那我们现在目的压力源是不是在第2组？我们要转换到第1组，是不是2至1转换到第1组？是不是转换到第1组？是不是在2要转换到第1组？啊，那你看讯号元件是不是 PB？ 那这个讯号必须有压力源啦，啊，所以7的2第一个小项，它除了教我们怎么换组之外，而且这个换组的压力源是不是必须借当时有压力源的那一组？还没有换组之前是不是第2条？就当时出现还没有换组之前出现压力源是不是第2条？有没有？还没有换组之前出现压力源是不是在第2条？现在是不是在第2条？啊，所以借当时有压力源的那一组就是2嘛。啊，没有错 ，PB 是属于第1组，但是因为是换组元件，必须当成一个特例，就借它所组该组的上一组。它本来属于1，但是换组元件必须当成一个特例，是要借上一组，就是当时出现压力源的那一组，是不是2？啊，所以你看这个是不是要连接在哪里？连接在2上面。你看现在第2组有压力源，我只要操作这 push button。这个阀的作动位置是不是转换成为右边？是不是这样的？是不是出现在1啦？那你看 push button 已经被用掉没有啦？啊，是不是没有啦？是不是没有啦？所以把线连起来嘛。所以你看，我们现在用直接控制或渐进控制那个观念，本来假设第1条控制线有压力源。我们是不是 push button 是不是可以直接装在这里？是不是直接启动？但事实上，第1条控制线并没有压力源，所以我把 push button 是不是搬下来，借第2条控制线的压力源，然后先转换这个阀，把这个阀的作动位置转换成右边，压力源是不是出现在第1条？然后再驱动 A 正，啊，进到 A 正这个讯号引导口 ，A 缸是不是前进啦？本来我 push button 直接装在这里。假设第1条控制压力源，这个 PB 对 A 正是不是叫直接？那现在因为第1条控制没有压力源，所以把它拿到底下来，有没有？借第2条控制线压力源，然后先驱动这个阀进行换组。所以这个 push button 对这个阀来讲是不是叫直接？这个阀对 A 正来讲是不是叫直接？但是这个 push button 对这个 A 正是不是叫间接？手段不同，但最后的结果是不是一样 ？PB 在这里是不是完成了2个工作？第一个是不是先进行换组？第2个是不是再进行 A 缸前进？大家了解吗？啊，这个就我们控制上所谓间接控制，啊，间接控制。